欢迎您加入今天的聚焦新亚洲。您好，我是简志豪。美国乔治亚州又发生了校园枪击事件，这一回凶嫌是年仅14岁的男生，总共造成了4名老师还有学生伤亡，总共还有9个人受伤，4人死亡。这是美国发生有史来今年最严重的校园枪击案。警方表示，枪手将以成年人的身份接受审判。事件不但再一次引起了美国枪支安全的问题，恐怕也会影响到年底的美国总统大选。两名学生拔腿狂奔逃出学校，大量学生和老师聚集在室外空地，让警方进入校园控制情况。学生跟着指示举起双手，战战兢兢地走出教室。位于美国乔治亚州亚特兰大的阿巴拉契中学发生校园枪击案，学生拍下画面，老师关门要学生蹲下躲藏，有的学生吓得不断抽泣。The first shot you're gonna hear is like pop pop.And then after that, like our teacher went to like spy out the window. It's just like everybody get down, and they can hear like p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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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ke just going off.警车、救护车和直升机到现场掌控情况，疏散所有师生。警方表示，枪击当下，校园警察立刻行动，但来不及阻止枪手，造成死伤，成为美国今年第45起校园枪击案，也是最严重的一次。而被警方当场抓获的枪手是该所学校年仅14岁的学生葛雷。Multiple law enforcement officials tell CNN the school received a phone call this morning, warning that there would be shootings at 5 schools, starting with theirs.当局透露，学校曾接获一通可疑的预告电话，枪手则将以成年人身份接受审判。CNN 最新民调显示，贺锦丽在威斯康星州和密西根州取得明显领先，而川普则在亚利桑那州占上风，两者在乔治亚州、宾州和内华达州的民调则不相上下。其中，宾州和乔治亚州是选举人票最多的摇摆州，成为川普和贺锦丽入主白宫的关键战场。记者吴江综合报道。美国前总统川普18岁的小儿子拜伦最近正式升级为大学生，在特勤人员大阵仗的安排之下，来到了名校纽约大学上课。身高201公分的他，身家更是高达了2400多亿台币，被网友封为是名副其实的高富帅。外界之前都在猜他会在哪里念大学呢？现在答案揭晓，就是美国纽约大学的史登商学院，一年的学费就破了200万台币。身穿白色衬衫，拎着黑色背包，美国前总统川普的小儿子拜伦开学了。在特勤人员和专车大阵仗的围安之下，成为名校纽约大学的新生。18岁的拜伦身高201公分，比爸爸川普还要高，帅气五官遗传自名模妈妈梅兰妮亚，加上家族资产高达75亿美元，约合台币2400多亿，被外界封为架杠高富帅。But he's a good-looking guy, and he's really been a great student.And he does like politics. 不仅如此，拜伦也打破外界猜测，不跟随爸爸和长姐伊凡卡脚步，就读宾州名校华顿商学院，而是选择王牌学院纽约大学史登商学院就读。据了解，该校今年录取率只有8%，每年学费约台币200万元，加上日常开销等，一年总费用将近320万元。此外，拜伦精通英语和斯洛伐克语，会打高尔夫球、篮球、棒球和美式足球。等让不少人对他相当好奇。不过消息指拜伦不会住学校宿舍，而是住在川普大厦。川普儿子一举一动备受关注，另一位美国前总统奥巴马的大女儿玛利亚同样备受关注。玛利亚就读顶尖常春藤名校哈佛大学，一年学费和生活费加总至少要265万元。俄罗斯强人总统普丁相传与金牌体操运动员卡巴耶娃有过一段20年的感情，两人育有两名分别9岁和5岁的儿子，但从来没有对外公开。媒体揭露两名孩子住在墨西哥西北部一栋豪宅，有随护保姆和私人体育教练全天伺候，而且大儿子居然还喜欢迪士尼卡通，让普丁非常不满。记者吴江综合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丁出席了在海参崴所举办的东方经济会谈，与大陆国家副主席韩正会面，并表示希望海参崴能够成为吸引大陆游客的地方。同时，普丁还表示希望能跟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10月底的金砖峰会召开习近平普丁场边会谈。
俄罗斯总统普丁与大陆国家副主席韩正出席东方经济会谈，次日在俄罗斯海参崴见面，两人面带微笑握手。韩正提到大陆积极支持以及参与俄罗斯远东地区开发合作，普丁则表示希望海参崴成为吸引大陆游客的好地方。普丁也跟塞尔维亚副总理讨论明年3月到期的天然气合约。与此同时，俄罗斯对乌克兰西部城市利维夫发动轰炸，警报声在夜晚响起，遭到轰炸的大楼燃起熊熊烈火，一旁的汽车也被波及，跟着被大火吞没，造成数人死亡。загинули люди. Сьогодні маємо вже підтверджену інформацію про семеро загиблих. Троє з них це діти, це малі діти. 有民众浑身是血，家破人亡，妻子与三位女儿都在空袭中丧生，市中心的历史建筑也遭到摧毁。另一方面，乌克兰军也派出坦克在红军村与俄军交战，开炮的烟雾弥漫在空中，还时不时能看见火光炸出，相当激烈。乌克兰内阁更是发生大地震，三日多名部长宣布辞职后，外交部长库列巴也正式提交辞呈，至今已经有七名高层官员辞职，使得乌克兰面临开战以来最大的政府改组，将更换一半以上的内阁部长。另外，俄罗斯指控美国与西方国家有意升级俄乌战争，无视莫斯科当局的安全利益，呛声严厉调整核武使用准则，威胁要动用核武。美国前总统川普则宣布，握有能保证结束俄乌战争的计划，但要等到赢得11月总统大选才能公布。记者张央综合报道。美国对台军售交付延宕的情况也引发各界的关注。美国在台协会 AIT 处长古立言4号举行了上任以来第一场的记者会。他表示，美国将台湾放在优先供应的名单之上，更说不排除跟台湾共同生产军备的可能性。美国对台军售延宕，美国在台协会 AIT 处长古立言七月上任后首度举行记者会。他表示，美方将台湾放在优先供应的名单上。被问到是否愿意在国防供应链上与台湾合作时，他更说不排除与台湾合作生产的可能。The U.S. now is working with a number of partners, possibilities of expanding our joint production of military material and supplies, and I would not rule out Taiwan being one of those.Partners in the future. 古立言指出，美国正加倍投资国防工业发展，未来也不排除与台湾合作。美国军售台湾牵动大陆敏感神经，现在更爆出41岁的纽约州长前副幕僚孙文涉嫌非法担任中国大陆代理人被捕，利用职务之便向大陆官员提供帮助，包括阻止台湾外交官与州政府联系，借此向大陆邀功，称自己防堵台湾滴水不漏，更获得巨款买下纽约1.3亿台币豪宅，还利用所得从事洗钱购买法拉利跑车，甚至请私人厨师准备南京盐水鸭料理送到自己父母家中。We're used to hearing about gold bars or money, but apparently this was kind of a delicious side benefit, a kickback of salted duck involved. 孙文和丈夫胡骁出庭否认指控，预计将在9月25再次出庭。纽约州长侯可对此表达愤怒，声称驱逐中国大陆驻纽约总领事黄平获准。不过，美国国务院。神经是黄平任职到期离任，敏感时机各种说辞让人起疑。记者李晴纵报道。金华城案，台北市前市长柯文哲第二次的羁押庭结果是惊人逆转，法院认为柯文哲涉及图利，而且证词跟沈庆金等人明显不同，为了要避免串供，裁定羁押禁见。柯文哲也成为了史上第一个被羁押禁见的现任政党主席。就在傍晚将近6点多，柯文哲双手上铐，坐上囚车送往土城看守所。傍晚5点58分，柯文哲被戴上手铐送上囚车，史上第一个被上铐羁押的现任在野党党主席。这一幕让政坛震撼，也让小草心碎。北院裁定羁押的理由曝光，认为柯文哲明知增加超过56%容积给金华城是违背法令，却仍执意为之，也让共犯沈庆金获得200亿不法利益。认为柯文哲图利罪嫌重大，还认为柯文哲虽然坦诚部分事实，但陈淑涵、沈庆金、应小薇、彭振声等人不同，为了预防勾串，裁定羁押。出庭前，柯文哲恐怕还没想到会被羁押。进入北院时还面带笑容，下午2点30分二度召开羁押庭。而开庭前传出彭振声笔录中已经承认是奉市长指示主持会议，更说这是检方要羁押柯文哲的压箱宝。而陈审法官才是为了保障柯文哲的防御权，这次羁押庭检察官不得提出新事证，以免造成突袭。但高院认定柯文哲积极介入金华城案，似乎已经影响羁押庭法官新政。主席怎么看高院发回刚才的理由？他说您积极介入金华城。嗯，这个，
但显然法官没有接受柯文哲出庭时的说法，法官最终仍认定柯文哲早就知道金华城扩增容积率违法，还放水让他的容积率达到840%。傍晚5:16，当庭裁定羁押，一路苦战的律师脸色凝重。律师会提抗告吗？民众党坚持相信柯文哲清白，炮轰是司法滥权、政治追杀。全党上下相信柯文哲主席的清白，柯文哲主席非常清楚的知道，赖清德政府对他开始展开了司法追杀攻击之后，绝对不会因为今天的结果而有所停歇。在党主席遭了羁押，在政坛投下超级震撼弹。记者新闻卢淑国好 S N 小组台北报道。柯文哲遭到羁押禁见，支持者在场外崩溃大喊司法不公，而羁押庭轮值法官被起底，他曾经被已故的民进党主席施明德爆料曾在法庭被大喊说自己就是绿色法官，不可解就判输。名嘴也爆料检方抗告的时间拖延，为了就是要选法官。阿北已经被公告说羁押禁见了，当然不能接受。听到柯文哲被羁押，小草们情绪激动，大骂司法不公。警方生怕小草集结，从上午开始，北院前就戒备净空。我一个人路过都不行，中华民国国民不能从这里路过吗？两次羁押庭这一天，北院北检周围马路进出要查验身份，还敢大声抗议的，直接被拖走。现在都是诈骗集团，没有资格抓我。柯文哲被羁押，羁押庭的陈审法官吕正业遭起底。2013年就被监察院认定在八个刑案中根本不让被害人到庭陈述，监院批评他立场偏颇，判决粗略，对他通过弹劾减俸20%，为期一年。而已过的施明德更曾爆料，过去刀片行动被民进党王世坚抹红，现在他以加重诽谤罪告上法院，但开庭时这名吕正言法官却当庭对他说：“我是绿色法官，你不答应和解，我下午就判你输。”北院说查无此事，但讽刺的是，施明德当初要求检阅开庭光碟佐证，法院是直接拒绝。有人说碰上这样的法官，柯文哲被压是意料之中。他是绿的，对，我不抱任何希望。他不是绿色吗？那他之前就不是被那个监察院停了一年的薪水还是什么的？这样的法官还能够审这么重大的案子哈，这很好笑啊！如果说一般的私人公司可能都已经 fire 掉了，法官在他那个庭里面就像上帝，他爱怎么决定就怎么决定。资深媒体人透露，柯文哲9月2日凌晨3点被请回，检察官却拖到3号下班前一刻才提抗告，高院也这么巧在4号下班前裁定抗告成功，这恐怕是特意要挑选轮值法官才这么做。9月2日的3点到9月5日的9点半。足足隔了3天多，北检的抗告是下午5点，对不对？然后你看这个高院他做出这裁定是5点半啊，为什么是5点跟5点半？很多公务文员就知道我在讲什么。哎，柯文兄怎么那么巧？他们为什么要选择下班的时候才提出这个东西？为什么？因为就换人了、啊。他们那个值班的班表，他们内部都有。哦。北院、北检、高院他们的班表，今天谁值班，明天谁值班，他们都一清二楚，所以他们会挑的。检警表示，只要有人闹事，一定逮捕。名嘴炮轰过去扁案，绿军从法院抗议到看守所，如今怎么好意思对百姓下手？民进党可炸，但物件怕紧。用弄的，画个起个叫，搞你个客气的，这侪年过啊！恁当初恁发生的代志，今麦恁用在柯文哲顶啊！这侪年过啊！恁讲我今麦做的代志是犯法，恁较早民意代表拢搞呢，怕怕就怕。且绿营大佬吴子嘉前一天就预告柯文哲铁定被收押，绿委王世坚更在羁押庭前po文讽刺7414，仿佛已经预知结果。柯文哲遭羁押，有没有政治力介入？无法预料的政治风暴，恐怕早已挡不住。记者王宇娟 SL 组台报道。民众党爆料，柯文哲在候审室的时候，曾经想要透过监视器要对看赖清德是如何操控司法。外界认为，如果不是因为查到金流，单纯是以图利就羁押现任在野党主席，恐怕会沦为民主丑闻。认为最应该被羁押的，应该是当初力推高端的蔡英文和陈时中。柯文哲5号上午进入北院等待开庭时，再度被送进了候审室。黄国昌爆料，柯文哲上次被压了70小时，在候审室做了这件事。他就站得挺挺的，双眼直视，看着那个监视器。他跟我说，他其实他在看的是赖清德。他在想的事情是，当国家的权力被滥用到这种程度的时候，真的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院方羁押柯文哲的理由，并不是因为查到金流，而是怕他未来否认图利。专家说，如果用图利罪就羁押柯文哲，政坛将掀起腥风血雨。你只要任何新立的措施，你公务员理论上都有可能图利呢。全世界没有这个罪了，我们台湾应该把它删除了。那你要用图利罪要羁押他，哇，你保证没人会服啦。连 AIT 都公开跳出来呢，希望台湾能够秉公处理啊。与美国没这种罪嘛。你柯文哲如果找不到金流，你要硬把人家干掉，关到。
到牢里面。我跟你讲，民主台湾绝对受伤了。高院认为柯文哲积极介入金华城案，在党说如果用积极介入就作为图利罪的标准，那这些人早就该被抓走。全世界没有图利罪，只有台湾有。积极介入金华城，蔡英文积极介入高端，你们疫苗你们没看到吗？要不要办啊？蔡英文是美国人保障安全的对象之一嘛，赖清德敢办他嘛？再来，超市蛋敢办陈吉仲吗？小吃店买的快筛剂敢办陈时中吗？那个是一看就有弊案的东西耶，而且花的是我们纳税人的钱呢。金华城还没有花我们纳税人的钱呢，没有花我们纳税钱，避个头啊避！有人说赖总统蓝绿白都办就是要肃贪，但有名嘴分析，郑文灿只挑一案来办，柯文哲却是突然六案齐发，同时大办，力道根本大不同。你还记得郑文灿吗？连续申请四张搜索票都被打枪啊，桃园地方法院都不给啊。可是金华城这个案子55张搜索票，你为什么挑一个可能会让郑文灿判无罪的案子来办？为什么故意的办给你看呢？名嘴质疑，为何柯文哲案2021年就监听，2024年才办？如果图利跟涉贪都要严办，那过去干预司法的人是不是更该办？我这边我要跟赖清德喊话了，那你就办蔡英文啊！当初拦下来的不就是蔡英文吗？鸡蛋、快筛、疫苗、郑文灿、柯文哲这些案子，哪一个案子不是蔡英文拦下来的？那你告诉我为什么不办蔡英文？当政府狂挥查贪大旗，但有人讽刺，凭抽象的图利罪就可以羁押现任在野党主席，但社会质疑的绿营大案总能轻轻带过，似乎管你犯行再怎么具体。记者张佑慈、王志恒台北采访报道。今年第11号台风摩羯横扫菲律宾之后，已经变成为强烈台风，将在6号下午到深夜之间，在大陆南海的琼岛到广东一带沿海登陆，可能会出现4到6公尺高的巨浪，广东局部地区可能还会出现强雷雨及龙卷风。海南海口雷声隆隆，闪电如利刃刺穿天空。台风摩羯2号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生成后，已经在菲律宾造成15人死亡，目前持续往海南岛移动。虽然还未登陆，但已经带来气象奇观。海口三港从昨天起陆续停运，预计停航时间将持续到8号，将对人员进出岛、瓜菜运输造成较长时间影响。从今天到7号，进出海南岛的旅客列车也将全部停运。海南省及广东省多地紧急宣布停工停课，其中海口、文昌、湛江等地更宣布6停，包括停课、停工、停运、停航、停员和停业措施。香港天文台则表示，5号晚上发出8号风球警报，每逢台风都首当其冲的杏花村严阵以待。好晒噶啦，啲窗关好佢啊，跟住啲防水嗰地方、漏水嘅地方，即系贴补佢啊，就好晒噶啦呢啲。最犀利嗰两次系山竹同埋嗰个天鸽嗰两次咧，就系真系好大风嘅，嗰次就有啲渗水啊。中国大陆气象台5号发布台风红色预警，摩羯目前已经转成强烈台风，中心附近最大风力达17级，风速每秒58公尺。摩羯进入南海后，与西南季风紧密结合，能量大进步。由于没有受到地形破坏，该地区海温高，垂直风切又不明显，因此爆发式增长，并且可能是近10年来影响海南的最强台风。记者邓华报道。拥有400多年历史的日本世界遗产姬路城确定在2026年春天会调涨票价，而在纽西兰10月1号开始呢，也会调涨针对外国游客征收的旅游税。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天电视。初一十五，感恩祭祖，大家旺旺。初26，招财纳福，公司旺旺，祭祖又旺旺，讨个好兆头。祝愿大家从年头旺到年尾，人旺、气旺、身体旺、财旺、福旺、运到旺。感恩祭祖又旺旺，家庭旺旺，招财纳福又旺旺，公司旺旺，记得要用旺旺哦。2017年这一次的10大网络流行用语，来的队伍，两岸互相影响的内容，这里。
渠道似乎不用产生资助。那么我的右手边呢是土豆户家水金融中心，叫地是庭前地，现在是澳门最热闹的地方。这里呢就是这个台湾可以说是稻米最出名的台东池上乡。我说话应该这样，我们托就让你说一说，除了你以外就是这些人的问题。九月份亚洲新心情，本月份水瓶座的朋友们进入了无欲无求的境界，财运不错，也很会省，得意之时也记得要保持低调。今年的国庆晚会首次在台北大巨蛋登场，除了天后将会预计会唱两首歌之外，其他的演出人员名单目前传出包含了有金曲台语歌后黄飞、嘻哈歌手高尔轩以及小胖林玉群等人。而今年的国庆烟火首次移师到云林，预计会释放30,000发的烟火，同时也会结合无人机水舞表演点亮夜空。今年国庆晚会首度登上台北大巨蛋，除了天后将会在封麦9年之后宣布复出回归，更多卡司名单也曝光。音乐一下，马上嗨翻全场！台语金曲歌后黄飞的《追追追》渴望唱进国庆晚会，另外包括台语金曲歌王翁立友、嘻哈歌手高尔轩、小胖林育群等，也都在这次国庆晚会的卡司名单当中。而预计献唱两首将会，让不少网友狂敲碗，点邀他在国庆唱《嘎林》、《潘条条》还有《给凹》。的国庆主视觉在韩国瑜院长主导之下，恢复经典的蓝白红中华民国国旗配色，双十中间还用国花梅花来做连结，处处充满中华民国元素。而在云林就有国中校长用数学角度来解析主视觉，校长看到主视觉图案是由两个十字拼成，中间用梅花做连结，设计出对称镶嵌等教学题目，要来考考大家图案中的对称轴有几条。你把它折过去之后，这边的下半部会跟这边的上半部会重叠，所以另外一条对称轴就是在这边。而今年的国庆烟火首度在云林登场，预计在湖尾高铁特定区释放30,000发烟火弹，并结合无人机表演、光雕水舞，打造40分钟的精彩灯光秀。最佳观赏点包括高铁云林站前站、农机展用地和学府东路等地，期盼绚烂的烟花能够点亮双十国庆的夜空。这张明晨真采访报道。日币近来贬值，许多观光客都跑到日本疯购物，但是观光客要钻免税漏洞，转卖免税商品来非法牟利，所以现在日本政府打算要出手整治，传出打算要改成的是以后是先付消费税之后再退税的方式，如此一来到时候到机场等待出境时才能够办理退税。专家表示，如果真的是这样的制度的话，未来从关西机场要出境恐怕要提前4个小时到机场。
日币太划算，各国观光客最爱到日本疯狂买，药妆店常常人龙，每个人都是满满战利品，一篮又一篮，花钱不手软，许多人干脆拖着行李箱来买，但就是因为太便宜，不少游客钻免税漏洞，低价买免税品再转卖，非法牟利。你买这么多是自己用还是日本政府严厉出手整治现行免税制度，外国游客在日本境内消费可直接用免税价格购买商品，只要在店家消费超过5000日元，大约台币1116元，在退税柜台出示护照就可以退税，但日本政府现在评估，未来不排除观光客无法现场退税，而是得先缴纳10%的消费税，等出境确认商品无误后再退税。外传预计将在2025年上路。对此，前台大感染科医师林世璧透露，若真的拍板上路，从日本机场出境肯定塞爆。关西机场现在假如要加入这个退税的步骤的话，这个上机前4小时到机场都不知道够不够。林世璧指出，最近在日本机场出境就已经经常大排长龙，尤其是关西机场。未来若真的实施，恐怕旅客得提早4小时到机场，应该针对高额消费者实施就好。你就抓那种消费非常高额的人，然后确定一定要让他们要带回国内。不要在日本国内就转卖就好了。至于台湾民众也很爱去的南韩，退税方式则相当多元，只要店家有标示免税标志，消费满韩币3万，约台币720就能退税。有的店家现场直接退，有的则给退税单，可选择在市区退税柜台或机场进行退税。自助柜台也会有工作人员协助操作，相当方便。出国旅行想省钱买免税品，谁都不想多排队。记者综合报道。拥有400多年历史的日本世界遗产姬路城确定在2026年春天就会调涨门票价格了，而针对非市民的旅客，入场费从现在的200多台币要涨2到3倍。至于在纽西兰，从10月1号开始也要调涨针对外国游客征收的旅游税到2000多台币。换句话说，未来如果想要出国旅行，必须先多存一点钱。洁白的城墙，独具特色的破风屋檐，宛如正准备展翅飞翔的白鹭。这座有400多年历史的华丽城堡，是日本名列世界遗产的姬路城。如今票价确定大涨，未来想去恐怕得小心荷包。目前18岁以上民众入场费用是221台币，未来非市民旅客入场费预计将调涨2到3倍，将落在新台币440元至660元不等。料高であるとか人件費の高騰で、新たにやはりそういうこう耐震対応っていうのも必要になってきますので。基路市长6月就曾说过，票价太便宜，难以应付过度观光的修缮开销。不过当地政府考虑推出外国人高级套票，费用虽然更高昂，但包含餐饮折扣和行李寄放等服务，让观光客不要被吓跑。除了日本，到纽西兰旅游也得多掏点钱了。作为《魔戒三部曲》的拍摄地，每年都吸引各国游客前往朝圣。哈比人的小屋更是观光客最爱。但当地政府宣布，10月1日起将把针对外国游客征收的旅游税调涨近3倍，至2033元台币。So what we want to do is shift some of the cost from the taxpayer to the visitor, and ultimately what we want to do.Is grow tourism. 除了旅游税，签证费也将从10月起增长62%，涨到6774元台币，用来维护设施和保护环境。消息一出，引发纽西兰旅游业抗议。毕竟观光业曾作为纽西兰最大的出口收入来源，如今仍未从新冠疫情带来的惨淡中复苏，新政策宛如雪上加霜。接张怀综合报道。日本制造的商品，不少人觉得就是品质保证。在泰国就有日本二手货商场成为当地人扫货的首选。通常门一开，大批的民众开始拿着篮子跑，看到商品通通都先扫进购物篮。不知情的人还以为这里是零元购呢。不过这里的地方到底有多便宜呢？有人就买了15件的衣服，居然台币1000块有找。大门一拉开，民众人手拿着一个篮子，拔腿狂奔，你推我挤，谁都不想慢一步。跑到店里更是个个火力全开，跑到货架前面开始疯狂扫货，看到喜欢的东西一大把一大把直接往篮子里丢，根本没有再看到底买了什么，还有人直接钻到桌子底下疯狂买。这位大哥显然目标很明确，向准货架上动漫商品通通扫进篮子里。
甚至连铁卷门中柱也不堪人潮冲击脱落。位于泰国的购物商场一开店就涌入大量人潮，有人专程来买日本招财猫，还有超商模型，甚至木头餐具、碗盘和菜刀都有人买，还有人抱了一整箱五金工具。但这些其实全部都是二手商品，但因为日本制造又便宜，在泰国造成轰动。有民众买了一个日本安全帽，全新状态要价台币20,000元以上，但在这里只卖1885，买15件衣服只要929台币，千元有找。其他二手货也是趁斤论两在卖，100公克的商品只要50泰铢，大约台币47元，甚至连50盔甲和50刀也买得到。除了满足哈日情怀，也超级划算。记者张亚综合报道。只不过是吃个水果之后去开车，居然变成酒驾。真的会这样吗？传出柳丁、荔枝、榴莲等水果吃完之后开车上路，你去测一下酒测值，居然有人超标，就有民众实际去测了酒精检测器，灯还真的亮了。专家说，很多甜的水果放久了就会发酵，里面真的会产生酒精。都说喝完酒不能开车上路，因为喝酒会造成酒驾，但即使没喝，吃水果酒测值竟然也会超标吗？网友实测结局超惊人。先来一片橙子，请吹气。对不起，哇，您喝酒了。最爱吃的榴莲不香吗？还没有接到这根棒子，这个48，哎，怎么吃个水果却变酒驾了？上榜 NG 水果包括荔枝、柳丁还有榴莲等等。曾有民众吃完榴莲上路，酒测值达到0.036毫克，而我们实际买来当季柳丁吃吃看，吃完几片吹一下没有反应，而两三颗柳丁下肚后，酒精。机器还是写无酒精。也有人说甜的水果是地雷，因为放太久糖分恐怕会发酵。再来个荔枝吧，19，吃了甜甜的荔枝竟然就酒驾了，连警察都曾遇过不少。网传像是很甜的奇异果还有香蕉也能害您酒驾，但实际吃完吹一下酒测值都是零。凤梨放第一天到第十天之后呢，它的酒精的成分就会往上快速上升，它里面有些发酵菌，好，会让它产生发酵作用，所以会产生一些酒精。还有很成熟的香蕉，水果尽量新鲜吃，不要放太久。吃水果变酒驾不是不可能，只是毕竟不是真的酒，测试前不妨喝点水漱口一下，自然轻松过关。记者综合报道。台湾人平均每天使用7个小时的手机，手机辐射电磁波，很多人担心用久了可能会得脑癌。不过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研究结果显示，手机的使用时间长短跟罹癌风险是没有直接的关联。而另外一个被说容易致癌的是隔夜茶，同样目前没有任何证据可以证实喝了隔夜茶就会致癌。哦，了解。现代人离不开手机工作、聊天，甚至休闲。据统计，台湾人每天使用手机上网平均约7个小时，一整天和手机凉屌屌，手机辐射电磁波不断穿过身体，传说久了甚至会得脑癌。I don't give a。会放远一点的地方。睡觉前手机充电放在床头柜一放就是一整晚，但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研究报告，手机的使用时间长短不会增加罹癌的风险。过往会有一些迷思说手机放在身上某个地方会增加那边癌症的形成，可是目前为止是并没有任何的证据啊。这项研究评估手机、电视、婴儿监视器甚至雷达辐射频率的影响，相关风险都没有增加，颠覆过去的想象。泡了一大壶茶没喝完放冰箱隔天喝，老人家赶快跳出来说五汤会致癌，这样的说法也被专家打脸。味道会变得可能发酵吗？并没有任何的证据说是会致癌了。不过营养师也提醒，茶汤中所含的茶碱与单宁等物质随着放置的时间也会逐渐升高，如果有对茶碱过敏者可能会导致心律不齐、增加心脏负担等副作用。现泡热茶还是立刻喝掉，放久了维生素 C 和茶多酚等营养成分也会减少，白白浪费了一杯好茶。记者王俊远时报台中报道。不少人认为动物油当中的饱和脂肪多会造成心血管的负担，所以有医师提醒，并不是改用植物油就一定好，因为有的植物油本身的 Omega 6含量是比较多，一旦比例太超过也会成为不少慢性病的元凶。
传统猪油大火逼出香气，但是里面的饱和脂肪让不少人害怕身体负担。不过有医师警告，其实并非植物油就比较好，恐怕更要小心多元不饱和脂肪中的 Omega 6脂肪酸。它本身呢可能会有一些发炎的反应，但它其实是跟我们的身体机能是有相当的关系的。包含大豆油、葵花籽油、葡萄籽油、花生油、菜籽油和棉花籽油都是富含 Omega 6的油，过量的 Omega 6脂肪酸会增加身体发炎，而且就在提取油的过程，通常也需要高温和有机溶剂的参与，恐怕制程中会产生氧化自由基，对人体立腺体造成伤害。更有美国研究发现，增加癌症、黄斑部病变与失智风险。就发现到这个比例的时候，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就会特别高，因为身体会一些发炎，像是血管发炎、心脏发炎，所以各个慢性病的比例会比较高的。医师也提醒，富含 Omega 6的油如果过高温烹饪，也有生成反式脂肪风险。另外，吃火锅常加入的豆腐白白嫩嫩，其实是防癌圣品。根据宁波大学研究，每天吃到150克豆制品，可以降低35%罹癌风险。像是黄豆、豆浆，膳食纤维高，降低肠癌风险。还有更重要的大豆异黄酮，抑制癌细胞增生。比如说用板豆腐来看的话，可以用我们的手来记，大概是两个手掌的大小，它其实就有一部分可以降低我们一些癌症发生的功能。专家推荐，像是板豆腐制作过程中还会加入钙质，没有太多加工，也浓缩了营养，越简单处理，对身体效果越好。接下来我们就往听特别报道。什么时候出生居然会影响到晚年是否会功成名就吗？专家说，子午卯酉四个时辰出生的人都是属于先苦后甘、大器晚成。在子时出生的人是有智慧，懂得抓住时机点；午时出生的人是天生的领导者，卯时则是具有创新力；而如果是酉时出生的，是具有魅力，而且人脉很广。民众到摊位算命，算流年、事业和爱情，尤其是晚年是否能享福就很重要。有民俗专家就说，出生时辰是子午卯酉四个时辰，越老可能越旺。的事业上面，他们的承担会比较大，一般通常都是先苦后甘型。子时是深夜11点到凌晨1点出生，是智慧与机会的结合，洞察先机，抓住机会，晚年成为事业上的赢家。台积电创办人张仲谋就是子时出生。午时是上午11点到下午1点出生，是领导和执行的体现，能够带领团队克服困难。晚年要着重培养接班人。我惊喜的是子时跟午时的，所以他要承担着一个家庭的责任，就像是那个企业家、管理者。卯时出生具有创新和适应力，能够提出创新的解决方案，晚年成为掘金达人。经营之神王永庆就是卯时代表。而酉时出生具有魅力和人脉，在社交场上游刃有余，晚年适合开拓新市场，例如永远的女神林青霞。他们在工作上面的表现跟贵人运会比别人还好。四大时辰出生如同含着金汤匙，子时天生累积智慧，抓紧机会；午时领导团队，执行力强；卯时能创新和适应力强；酉时高魅力，人脉广。但出生好还需要后天努力，或许就能有机会晚年功成名就。记者蔡荣杰、胡坤、王书宏，高雄嘉义报道。台湾的早餐是豆浆、蛋饼，广东的传统早餐呢就是吃粥，还有肠粉。在广东德庆，他们吃的跟肠粉是很像，但是不是加炒烧或是牛肉肠，而是炒猪杂。这一种足高粉更被称为是岭南第一粉，广东省的非物质文化遗产。新鲜猪杂大火猛炒，加入调味勾芡，热腾腾满满酱汁的炒猪杂，淋上有点像肠粉或是河粉的足高粉香，猪杂的浓郁味加上粉的清香，产生互补作用。一份猪杂足高粉大约40台币，再配一碗粥，就是丰盛的早餐。这是广东德庆县的特产，以大米磨成米浆，再以圆盘盛在蒸熟，放在当地特产的竹竿上，既可以晾干，也能吸收竹子的清香。一盒半嘅，一转米浆走人啦。
看似简单的手艺，但要做到粉皮够薄也平均，蒸出香滑口感，也是累积多年的炒手工艺。竹篙粉有超过500年历史，有岭南第一粉及国民早餐的称号，更是广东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在德庆，大大小小的竹篙粉店有400多家，除了配猪杂之外，各家店也有自己的独家教头，像牛腩、排骨等。而最便宜又简单的吃法，只加酱油、麻油、辣椒等，有点像港式的肠粉，22台币就吃得到。以上是驻香港记者李景华的报道。大陆的黑神话悟空游戏热度持续在燃烧当中，借由游戏当中生动的古迹取景，近期也为不少的景点带来人潮，像是山西的玉皇庙就吸引了很多家长带着孩子来目睹古迹的真面目。我们最高的时候在周六的时候达到了2000多人，周日的时候达到了3000人。强烈建议让爸爸妈妈带我来这里看一看这些28星宿，觉得它是整个黑神话悟空带动中国古迹观光热潮，像是山西晋城瞬间就变成了打卡景点，单日的观点创下破1000人的观看人数，而晋城的铁佛寺也因为人潮爆多开始限制观光人数，每日只有500人，而且每人限时5分钟。黑神话悟空游戏续集也还在陆续上市，从金碧辉煌的传神装扮到经典的武打动作，在全中国带领了另外一种的考古热潮。日本有许多绝美的景点，由于交通比较不方便，有的就是鲜为人知了，像是位在富山县高往市的雨晴海岸，这边的山海环绕的绝美景致很像是世外桃源，以及台湾游客比较熟知的白川县，则是一年四季都有不同的景致。山头染上一片片金黄，树木叶片变得艳红，在阳光下熠熠生辉，到了冬天则是一片雪白，厚重冰雪有如一层绒毯盖在地面和屋顶上。日本知名秘境岐阜县白川乡，每个季节都美得像一幅画，尤其独特合掌造建筑闻名全球。但由于位在高山深处，交通较不方便，从东京羽田机场搭高速巴士大约3个小时，到这里还能到附近日本三大名泉之一的下吕温泉泡汤。秘境美景还有位于富山县高冈市的雨晴海岸，赤红色电车行经蜿蜒铁路上，一旁就是大海，海面上矗立一堆岩石，宛如一座孤岛，远方则是连绵不绝的立山连峰，形成独特又震撼的景观。到了冬天还能欣赏日出，水雾聚集海面上，模糊岩石和水面的交接处，更增添梦幻感。雨晴海岸从东京搭新干线到富山要再转2次电车才到得了，绝美秘境还有日本三大名园之一的石川县金泽市兼六园。开始染红的树木倒映在水池中，红叶铺满地面，充满宁静感。到了春天则是鲜白樱花尽情绽放，吸引大量游客前来赏花。想赏美景得先到金泽车站转搭巴士或接驳车，一年四季各具风情。记者综合报道。大陆电动车来势汹汹，特斯拉8月份在大陆的销售量直接被比亚迪打趴。不过特斯拉积极在研发新的科技，即将推出有如电影里面会使用的召唤功能，远端呼叫车子自动开到驾驶身边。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天电视。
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到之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台湾可以说是稻米最出名的台东时尚家。我说话应该这样 ：Michael Jordan 退休以后，除了你以外，就是没有人。九月份亚洲新心情，本月份双鱼座的朋友们，职场上没有亮眼的表现，但是也不会出大错，保持笑容能够带来好运哦。有一款弱碱性矿泉水爆红，因为它号称喝了它就能够生儿子，坊间就流传这一款的生仔水，爸爸喝了功效非常的明显，如果你想生女孩的话就避免喝这一款水，甚至有传出有女网友喝了之后可以中和胃酸降尿酸，超夸张的功效也冲上了超市热销榜。不过对此超商方回应说，这也只是一个普通的矿泉水而已，并没有所谓的包生奶以及调节酸碱等功效。大陆电动车可以说是来势汹汹，特斯拉八月份在大陆的销售量直接被比亚迪打趴。 CNN 报道，这直指全球的车商在大陆的黄金时代已经结束了。不过特斯拉现在积极研发新的科技，要推出有如电影里面有召唤功能，可以从远端呼叫自己的车子来到驾驶身边。方向盘丝滑转动，特斯拉电动车真智慧召唤功能实测惊艳众人，可以像电影一样把车子呼来唤去，不论是把车叫到驾驶身边，或是叫车辆自行开到指定位置，通通零阻碍，驾驶再也不怕找不到车，也不用走大老远的路去开车。Look at it go, it's gonna go all the way around the roundabout. 驾驶只要操控手机 APP 远端呼唤车子，特斯拉就聪明知道路径，不逆向顺着绕行，经过人车多的停车场也会适时避让。这项黑科技最快下周正式发布。不过面对大陆电动车价格越打越凶，特斯拉也深陷苦战。八月特斯拉在大陆卖出6.4万辆车，比起比亚迪的37万辆简直看不到车尾灯。美国 CNN 报道更直指全球汽车制造商在中国大陆的黄金时代已经结束。 China can produce cars more cheaply than anyone else in the worldThey build more EVs than everyone else in the world combined. 汽车咨询公司首席执行官指出，曾被形容在大陆赚钱比上帝还多的外国车商，惊觉他们在大陆市场的份额消失了。现在世界汽车工业的新中心是中国大陆。像曾经的销售冠军福斯，今年上半年在大陆市场的交付量减少了超过1/4。美国通用、福特汽车、日本车商也失去大陆市场城池。显见大陆汽车品牌借由电动汽车弯道超车强势崛起。记者李晴纵报道。
新宇航空创办人 K 董张国伟不仅是身兼管理职，他也是一名机师。日前他就透露，在面试空服员职缺的时候，如果你说出你想要环游全世界，那你可以立刻被他给刷掉。事实上，过去有不少的国际企业知名的企业家都说自己的选材标准跟地雷。空姐空少看似光鲜亮丽，但背后秘辛可不少。新宇航空创办人张国伟就透露，应征空服员的人面试时千万不要说想环游世界，否则会被他刷掉。听起来不像是认真的对于空服员的这份服务业工作是有兴趣的。最重要的是，因为空服员的这份工作可以让你拓展视野。各行各业面试都有自己的美感，像是台积电前董事长张忠谋的地雷，多数人肯定都犯过。我很不喜欢的答案就是我觉得在你们的这个公司有很多的学习的机会，我雇你是要你来贡献的，不是要你来学习的。张忠谋认为，高阶主管通常年龄落在40-50岁，都到了这把年纪，怎么会还要来学习？大陆阿里巴巴创办人马云则是破天荒地说自己不喜欢自由生。招聘的时候，我不太喜欢一个班里面前三名的学生，往往最好的学生是什么呢？10名左右。马云认为，前三名的学生总有强烈的优越感，出了社会遇到挫折，很容易一蹶不振。我说完美的人就是没用的人，我们这公司我从来不用完人，一看这个人在追求完美，我知道这个没有希望。华为创办人任正非认为，找员工就要找有特定专长的，通才反倒不一定专精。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也曾经曝光自己的面试考题。 I said tell me about some of the most difficult problems you worked on and how you solved them。 马斯克认为这道题目看起来不难，但可以从面试者的回答中辨别出对方说话的真实性。想要进到知名企业，这些地雷回答可得避开。记者于胜信操文林台北报道。香港四大天王刘德华在成名之前曾经当过理发师，剪一颗头才350块钱。大陆影帝葛优曾经养猪3年，还因为演养猪太传神了才当成男主角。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天电视。金融中心要一直挺前进，现在是澳门最热闹的地方。这里呢，就是这个台湾可以说是稻米最出名的台东池上乡。我说话应该这样说 ：Michael Jordan 退休以后，除了你以外，就是这个球员没问题。在这里安身立命啊，所以我认为这个地方是一个
好像一个是天堂一样。其实我们应该要回到以前，回到这种单单纯纯的这种东西，啊，单单纯纯的制造食物。透过这种东西去带一点味道跟故事给外面的人知道，这样子。九月份亚洲新心情，本月份母羊座的朋友们，当心一时冲动会有失策，感情上保持距离会更美好，低调点才能够心想事成。49岁的好莱坞男星里奥纳多·迪卡皮欧被一名主持人爆料说，当时在法国的一家餐厅用餐时，他给了服务生50,000欧元，折合台币大约是178万元的小费，让这名服务生当场落泪。主持人加码说，里奥纳多拥有一张空白信用卡，上面什么讯息都没有，想花多少钱就花多少钱。之前里奥纳多接拍电影片酬就高达台币12.7亿元。香港四大天王刘德华、郭富城在成名之前做什么行业呢？现在大揭秘。刘德华曾经当过理发师，郭富城曾经修过冷气，而大陆影帝葛优曾经养猪3年，后来因为演养猪的太传神了，就变成男主角。另外，金刚狼修杰克曼成名之前当过的是派对小丑。拿起剪刀抓起头发，快速下刀。刘德华变发型师，原来真的有学过。可是以前我们是要剪一个头发的基础是要学很多。刘德华身为四大天王之一，如今身价上百亿，成名前剪一颗头才350，身价对比让人惊呆。还有这位影帝，俩眼长得有点开。和女神舒淇拍《非诚勿扰》，男主角是葛优，身价至少5亿，还得过坎城影帝。没当演员前，居然是养猪的，而且养3年。因为表演喂猪实在太像，从此开始了自己的演艺道路。因为客串养猪角色演得太传神，让导演惊呆，开启男主角之路。另外，金马影帝黄渤如今身价上百亿，但以前的职业是这个。你原来还做过酒吧的歌手呢。对对对，唱了好多年歌。吴奇隆身价70亿，在加入小虎队之前摆过地摊帮父亲还债。怀旧的证件照片居然是郭富城，变成四大天王之前是冷气维修技工，薪水只有台币7000块。古天乐香港影帝也被挖出当过保安。浮夸妆容下的人竟然是修杰克曼金刚狼，自己 po 文当过3年 party 小丑。另一位女小丑马格罗比从小丑女演到 Barbie， 自夸很会铺蔬菜，因为当过潜艇堡店员。波老女神尼可基曼出道前是按摩师，挨家挨户帮忙按摩。英雄不问出处，刘德华是理发师，葛优养了3年猪，巨星变身大翻转，真的让人好意外。记者综合报道。威尼斯影展目前正在热闹的举行当中，电影《小丑2》的红毯首映， Lady Gaga 以一袭迪奥的高定礼服华丽黑魔女造型惊艳全场，她的神秘未婚夫也是为爱相随，陪她一起走红毯。新闻最后带你一块来看，我是简志豪，感谢收看，再会，拜拜。